방지수사! 我等只服曹丞相，岂能顺从你家织鸡伴侣的长耳呀？天下没有第二个长沙，人间也没有第二个黄忠。 刘琦一旦过世，东吴那边必生波澜。就在我战败之时，刘备却连连攻城拔寨，我岂能不愤？无论是曹操还是刘备，他们都是熬不过你，他们都会死在你的前面。你说的是坚韧和耐心。未来娱乐台三国。